不知道为啥盖水缸的这个盖子还会发霉，真是。这个是八音哥送给我的驼形万里，还挺好看的，我要把它挂起来。真好看，有时候个子太高也是种烦恼。这个小狗还跟甜甜长得挺像。前两天烂了个冰柜，我没舍得扔，正好看看它能不能做点烤肉的一个容器。这个烤箱做好了，但是不知道行不行。这边是电动的，这边手动的，那个没电就能切手动的了。转的稍微有点快。香味出来了，应该一会儿就能吃了。我先去看个电影去。木炭还没有全着完，今天是你们等不上我吃了。等熟了，我要自己偷偷享用了。拜拜。